Hello， 我们去动物园啦！现在出发，现在已经是12点半了。看2点钟应该来到。嗨，我们去哪里？我们去动物园。耶，出发啦！耶！ 1个半小时。啊1个半小时就到了，出发。看到了一个大城市了，大城市才会有这样的高楼，我们的城市根本就看不到这么高的楼。行驶0.5英里后，岔路口继续向左。下雨了，完蛋，怎么办？喂，拍张照。哇！这下了一个大暴雨，改变行程，出来逛街，去逛宠物店了。不去动物园，我们去逛宠物店吧。动物园变成了宠物店。这个我们家后院那么多。哦。跟去动物园差不多，也挺好玩的，是不是？有没有鱼？有鱼吗？这边鱼都在那边。嗯，知道。哦，这么小啊！这个好，这个小猪猪。看美国动物的价格，就这个叫什么猪？这个叫是个 guinea pig。guinea pig。 70。小老鼠20几。我看一下这个在这睡大觉呢。看看这个价格，吓死了。这个要400块，都是我们后院都有的小动物。嗯哼，这是一个5元店，看看，逛逛看看有没有什么可以买的。看看这个今天的天气，乌云压顶，赶快回家。演出的城市都要被压垮了。这边是我的老天哪！云就在我们的头顶。隧道出隧道啦！妈妈。出隧道就到他们的市区了。哇，出来了！看这个带起来的水汽。动物园没去成，但是我们一样很开心，是不是啊？ Yes。哦呦，买了好多小玩具啊！这个不会粘。啊，但是不能弄到上面，等会儿弄不掉了。玩吧。嗨，开心吗？开心。